那日本的富山县的立山黑部，我们也称为黑部立山，以雪之大谷壮观的风景，在台湾是鼎鼎大名的。它有如变成是什么？每一年固定要朝圣的一个景点，一个地方。那高处海拔山区，立山黑部的秋天、春天是它最美的时间点每一年它的开山日期哇，从来都没有冷门过一直以来它永远都是保持的这么热门立山黑部又称为黑部立山、立山黑部、黑部立山日本的阿尔卑斯山都没有关系，它是连接富山跟长野县的一条山岳的观光路线那长野县下山就称为了立山黑部，反之则称为呢，如果是富山县上山很多人会说它是立山黑部还是黑部立山，因为它横跨了富山跟长野所以如果你从富山县上山，那它就叫做什么立山黑部；如果你从哪里长野县上山，那它就叫黑部立山。就是它上的方向不太一样，先走黑部还是后走黑部。上来这上面，除了登山的缆车的立山站，还有它的巴士，我相信它的这个整个山上的交通工具，其实是另外一个它景点的重点那坐缆车从这个车程海拔800-900公尺拉到海拔2400多公尺落差将近1500多公尺。在冬天它是封山的被厚高的雪墙遮蔽的山景。那这个山景一被遮蔽之后呢，时间到他们就会怎么样就会开山每一年开山的时候呢，就如同呢佛祖开眼一样来得这么的盛大一路一直到了夏天它的雪融化掉一直又到进入秋天的时候，黑部立山又开始出现了一整片的枫红枫叶景色，这就是它最特别的地方上黑部立山或者是立山黑部都没有关系。上去之后，最重要的是，它拥有了可以搭乘非常多交通工具的方式，6种交通工具是它最大的一个卖点所以很多人小朋友来这边先不要说他喜不喜欢雪墙你说来这边看枫叶，我告诉你，黑部立山的枫叶很多人看完之后呢，觉得比雪墙更美当然我觉得这是见仁见智都不同的美但是呢，你知道雪对小朋友来讲奇怪，雪是一个大人小朋友都喜欢的路线
那你知道小朋友来到这边最兴奋的是什么？他搭乘了这6种交通工具啊，是所有来黑布利山的小朋友最喜欢的，连大人都喜欢。他这种上去这种交通工具，多种交通工具是另外一个立山黑布的大卖点哦。立山黑布最有名的当然就是雪墙啦，其他如黑布水坝啦、玉厨池啦，都是很有名的哦。OK， 我们介绍的不是景点，而是它多种的交通工具。如果你要横越立山黑布的话，你就会坐到这些交通工具。要去立山黑布立山的人，你都可以参考看看啊，都可以参考看看我刚刚所讲的这几个特别大的重点啊。那在这边呢，我们从富山这边上山往信浓大町长野线走啊，都是可以的。这里沿路呢会坐这个电车，然后呢还会坐什么？还有坐登山缆车、立山的登山车、立山的高原巴士、立山的隧道的无轨电车、立山的缆车、黑布的登山车、关电无轨电车，那路线巴士哦。当来看到黑布立山的时候呢，你就会觉得待完的山其实当然也是很美，我们也是希望有一天可以做成像这个样子，像台湾人这么疯日本一样也让国外这么疯台湾除了小吃以外，也可以看到台湾先进、人文进步，还有环境干净的这一部分到黑布立山，你真的可以清清楚楚的看到日本人他们在这一种环境保护上，这么多年前就懂得制造这些交通工具，不去污染这一个环境像这个立山的登山车，一口气登上海拔高度差500米的平均斜度的24度的山坡，还有立山的高原巴士，这些高原巴士的环保，还有刚刚我所讲的无轨没有轨道的电车，直接通过立山下方的隧道，使用的是电力不会排出的废气这一些等等都是那你说电池跟油电车，其实台湾也是堪称很厉害的啦你像这个Luxon 严凯泰的他的这种，你看当时他所发展的这种电动车其实也是很厉害的只是有没有得到支持，把它发扬光大，就这样那现在上来，你看我们又做了这个高原巴士，有没有这个呢能够欣赏到海拔1500米高度的大自然景色这都是这你不要以为这个都没有排放废气的所以整个黑布立山可以说是集环保大成为一身那也可以感受到日本人对于环境的尊敬日本人对这个台族人一定不是讲用保护是用什么尊敬他把大自然当成是跟人一样的生命一样的去尊敬它，这就是日本风格，日本不一样的做法。
们呢就来到了松本市的松本城，在长野县松本城。日本松本城，战国时代永正年间建造的深治城为它的开端哦。现在你对外口面看这个松本城呢，以外口面看起来是5层，其实内底是6层哦。这个很厉害哦，是不是楼中楼啊？因为构成的木造的天守阁、瞭望楼与司令塔为日本最古老的国宝城，它的外观用黑灰浆跟白灰浆的反差，让阿尔卑斯山的群山相映，衬托出绝景。大天守、大瞭望与司令塔，太平盛世建造的整个联合体啊，叫做复合式的天守啊。在这边呢，赏樱圣地，每到春天，游客前来赏樱。不是赏樱时间来到这边呢，这里是什么？历史景观胜地啊，所以日本的现在呢，我常讲啊，日本啊有枫叶没枫叶差很多。哇哦，你看这样穿出去看有没有哦？我樱花啊，哇，真美啊！松本城的四季国宝松本城，所以呢，我们今年的春天，我们来到了松本城，依照季节展现的不同，春天的樱花。夏天的新绿，秋季的红叶，冬天的飞雪，四季皆可看到不同的美景。所以讲，现在日本这吸引人，最主要的是它的四季都有不同款的风景，才会使得这么多的人喜欢日本。我们来到的是拥有日本12座现存天守当中，天守阁最古老的城堡，是城堡迷绝对不能错过的景点。日本所有的城堡当中，松本城是唯一没遭受到迫害，400年来去留落来，这个景色拢是安尼哦。这是松本城的天守阁，高29.4公尺，相当于10层楼的天守阁。据说是当时的四川城主乃丰臣秀吉信赖的武将。秀吉的大阪城就是以黑色为统一色，故松本城采黑色，被视为四川表达秀吉的忠诚象征啊。相对于基督城、盐根城等城堡的白色调色，为何采用黑色？就是我刚刚说的原因了。四川表达对于秀吉的象征以及忠诚。不止外观特别，松本城的天守阁构造也很有学问呢。这城堡的四周围的公园呢，也对外开放，所以这里起源于日本战国时代就开始了。1871年日本明治新政府实施的时候呢，松本城也正式被废城了下来哦。松本城天守阁的守护神，就我们刚刚所看到的26月神，日本自古以来并有
6夜神的信仰，据说在阴历的正月跟7月的26号夜晚，你可以拜尾牛啊，拜月亮神，可以在月光当中看到阿弥陀佛、观世音菩萨。果然是不同的宗教，果然是日本所属的日本佛教啊。
那我们沿路有看到了很多的这一种，有看到嘛哈，就是这个它的一些怎么说，它的樱花有一些有开了，对不对哈？现在呢，我们又来到了这个地方，叫做卧龙公园。其实换个方式去看日本日本其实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感受到哈，当你本期推行了，日本其实多了一种叫做极尽之美哈。那现在来到的是卧龙公园，公园里的龙池倒映着卧龙山的美丽的松树，形成了像躺着一般的龙一样，所以呢，我们把它叫做卧龙公园。这池子旁边呢，种有150棵的染井吉野樱，公园里总共有600棵的樱花树，它被列为日本的樱花名所100选其中之一但我就常讲了其实日子抓了再抓，时间定了再定但有时候总是那么的不凑巧今天我们来到的是长野，我们来到的呢是旭坂市的卧龙公园但是呢很可惜樱花虽未开，但景色依然美，绝景日本。想要体会大自然日本的魅力吗？其实日本的乡下走一遭，也许它不一定像某一些地方带给你的大山大海大水的那一种震撼，但是呢，我可以保证日本真的它所带来的另外一种氛围，就是呢非常的简易，非常的简单，非常的清幽这就是日本的氛围，这也就是那么多的人喜欢来日本旅游的最大因素之一你刚刚旁边的这个叫紫樱，有没有看到紫樱开满了整个地下，真美我们现在来到了日本最早集电波发射的铁塔，应该已经快到了这里就是日本的名古屋电视台，高180公尺，距离地面100公尺当中的展望台，可以遥望整个铃鹿山跟伊势湾。可能我跟你做练习所以呢，这个练习台对我来讲，就比较不太那么陌生，但对很多人来说一样电视台总是充满了神秘感。作为日本最早的集电波发射的铁塔，被登录为国家有形文化的财产，高达了180公尺，从距离地面100公尺的空中展望台你可以怎样可以遥望到铃鹿山与伊势湾。夜晚在绚烂灯光点缀下的电视塔，其实是另外一个浪漫的景点。现在我们坐着这个电梯上到哪边？上了电视台的塔端去看看。日本几乎所有只要铁塔或电视塔，90%都是可以登顶的现在我们坐上来，
名古屋电视台哦，坐上来很高，但是怎么觉得电梯跑了好像慢了一点点啊？